弟兄姐妹早安，很快就来到八月份了，今天是八月一号，在我们前面的路还是不明朗，那个 COVID-19 的这个个案，有高有低，我们要迫切的为那个 Okanagan 来祷告，希望他们的 case 能够受到控制，因为他是我们 BC 省的中央。如果他们不受控制，整个 BC 省都受影响。因为从那个 Alberta 过来的东西，如果是开车的，都要经过 Okanagan 的，没得选的。所以呢，我们要迫切的彼此祷告，希望那个疫情能够受到控制。也请弟兄姊妹迫切的为下个礼拜我们的那个水里的崇拜祷告。当然我们还是要强调说，我们要保持我们个人的 hygiene 啊，我们要戴口罩，来教会的时候要登记，如果门口没有人的话，你就在门口的纸上写说我来了，我来此一游，可以告诉他们说我来了，希望我们都能够明白知道啊，彼此之间也有一个怎么样说呢，一个reciprocal accountability 啊，中文就跑不出来。那下个礼拜天是十点钟联合聚会，请弟兄姐妹会这几位的弟兄姐妹祷告啊。上个礼拜我们宣布是有五个，今天要另外加两个，就是那个五美主跟五林少芬啊，请为他们祷告。礼拜二开始就是我们的 VBS。我们今年有40个小孩子参加我们的那个暑期圣经班。我知道今年的帮手呢，那个帮助的人呢，都是比较年轻的，也有些auntie 哈，不过大部分是年轻的弟兄姐妹，请也会这些年轻的弟兄姐妹祷告，求神保护他们，也让他们不会在这个一个礼拜当中，有什么不好的事发生。孩子们都没有。尤其是小孩子都没有那个 vaccine， 没有那个疫苗，所以呢，他们更需要神的保守，所以请迫切的为他们祷告。然后呢，我们国语堂跟广东堂都需要事情，如果你们在学弹琴的，觉得也可以的，没问题的，就是一级神功也没问题啊，我们慢慢的学配那个谱，那个 chords， 然后我们一起来学习。记得起初我跟师母来的时候，教会也没有太多的事情，也是一个一个的培养起来的。那所以呢，我们目前没有，并不影响我们的侍奉。不过呢，需要弟兄姐妹起来承担。然后这个宣教的课程尚未完成的故事，现在有国语版，所以弟兴姐妹如果有兴趣参加这个训练。可以跟那个 mission 宣教部来联络，他们的 email 就是 mission at 我们教会的名字 .ca 啊 ，mission at victoriacac.ca， 所以跟他们联络。如果团契的负责人也可以跟 Robin 弟兄联络，可以安排他们到那个团契当中给我们一个培训。如果愿意在九月份开始参与崇拜的聚会，那个侍奉的，请跟那个文宁姐妹联络，我们好安排九月之后的那个轮席的问题。求主帮助我们，希望我们的疫情能够受到控制，我们真的能够恢复完全的那个敬拜。好了，报告就是这么多。我们奉主耶稣基督的名开启今天的聚会。宣教经文是诗篇九十五篇一到三节。圣经说：“来啊，我们要向耶和华歌唱，向拯救我们的磐石欢呼。我们要来感谢他，用诗歌向他欢呼，因为耶和华为大神，为大王，超乎万神之上。让我们一同安静默祷，预备我们的心来敬拜。”
请你同心合意，我们唱唱一首。亲爱的天父，我们满心来到你的跟前，给你赞美。是的，一切都是你的恩典。求你帮助我们在每一天早晨起来的时候，去赞美你的恩典。每一天在我们睡觉之前，也去数算你给我们的恩典，好让我们每一天都过一个感恩的生活。说原来你没有向我们求什么，你只要求我们知恩还恩，你只要求我们带着感恩的心去过好我们每一天的生活。因为唯有一个感恩的人才懂得与人分享我们所蒙的恩。如果我们心里还是抱怨，还是很多不满足，我们就不会懂得跟人家分享。也因为我们不愿意跟人家分享，我们也不能把福音传给人，因为我们不能与人同得这福音的好处。所以从此我们知道，原来知恩感恩是这么的重要。所以求你施恩帮助我们，让我们牢记着你给我们的恩惠，无论是过去的，无论是最近的，甚至是今天的，让我们牢牢地记在我们的心里，以致我们一生都过一个感恩的生活。今天我们全着感恩的心来到你的跟前，先是为你给我们的保守，我们献上感谢。在我们到教会当中，我们没听说有谁感染到那个肺炎。在我们当中，在过去的一年多里，我们都看见你给我们的保守，你给我们的带领，你给我们所施的恩，这一切我们都要在你面前敬拜。前面的路我们还不知道，疫情的高高低低我们还没有把握，可是我们有很深的信念，这个信念就是你是我们的牧者，你带领我们走前面的路。所以无论我们走过的是安静的水边，还是幽暗的深谷，我们都知道你的杖你的杆都与我们同在。让我们常存这样的心，走好每一天，以致我们的生活能够完完全全的带荣耀给你。接下来的崇拜，我们所做的一切都交托在你的手里，求你接纳我们的侍奉跟敬拜。祷告是奉耶稣的名而求，阿们。请坐。今天我们的经句是诗篇七十三篇的24节，这个是诗人提醒自己的，也希望我们能够自我提醒。你就是神，你要以你的训言引导我，以后必借我道荣耀你。这个荣耀不是我们的，是神的荣耀你。有一天我们要去到神的荣耀当中，所以但愿神的话带领我们每一天的道路，也但愿我们的诗歌能够直达到神的面前。把事情交给姚，带领我们以诗歌敬拜。弟兄姐妹们早安，我们唱第一首诗歌《我的力量，我的山寨》，这也是出自诗篇第十八篇，也可以见于撒母耳记下。在诗篇中它的文法呢不讲究押韵，它讲究的是希伯来文的这个平行体。如果感兴趣的弟兄姐妹，鼓励大家去把诗篇当中诗人所写的赞美诗按照 诗歌的形式唱出来。我们一起唱《我的力量，我的山寨》。耶和华，
二首诗歌《祷告乃是林中所烧圣香》，这首诗歌是宣信博士所写的，我们请思琴先弹一遍。礼拜五我们全期当中还 讲到启示录里面有很多很多的预表，写首歌四节的经文都有预表，都是讲到旧约圣经里面的事。所以弟兄姐妹，我们要好好的念圣经，以及我们能够明白诗歌里面的圣经里面所讲的话。接下来我们为奉献祷告，为了避免那个 passing and touching，所以我们还没有把那个奉献袋传来传去。弟兄姐妹，如果有奉献可以放到那个奉献箱里，我尽量减少彼此的交接。好，我们为奉献祷告。主天父，我们感谢你让我们有机会在你面前来同心奉献，纪念到当天大会跟十二个族长还有民众的官长他们同心的奉献给那个圣殿。今天我们都愿意学这个榜样，我们同心合意的把我们或多或少的奉献带到你的跟前，都是甘心乐意的，都是满心感恩的，求你悦纳。祷告是奉耶稣的名而求，阿们。接下来我们要读经，弟兄姊妹享受了一个月的丰富的筵席之后呢，又要回到来去那个家常便饭了、我们就回到那个耶利米书，不过呢是耶利米哀歌。我们今天读两段的经文，第三章跟第五章。我会用这几节经文Lamentations 作为我们今天那个圣餐的思考。第一段是讲到感恩的，第二段是讲到悔改的。 OK， 所以我们好好的想该怎么样感恩，该怎么样悔改。 OK， 第三章二十二到二十三节，我们不致消灭是出于耶和华诸般的慈爱，是因他的怜悯不致断绝，每早晨都是新的，你的诚实极其广大。那个你心思广大就是用这节经文的。
Great is thy faithfulness， 就是这一节经文啊。好，第五章十九到二十二节，耶和华啊，你权到永远，你的宝座权到万代，这个很重要的，神是永恒不变的。你为何永远忘记我们？你为何许久离弃我们？耶和华啊，求你使我们向你回转，我们变得回转。求你复兴我们的日子，像古时一样。二十二节呢，我就建议，如果你们有自己圣经，你可以把第二个字“离景”在上面写两个字。这样说吧，你已经把它改成除非你，除非你 ，unless you， 啊，英文已经翻译成 unless you 的了，中文还是你已经。为什么呢？因为第二十节跟二十二节是相同的，所以呢，耶利米没有理由在这么短的经文当中重复两次，除非第二次就是二十二节，它是另外一个问号。除非你全然离弃我们，向我们大发烈怒。好，这个就是今天我们讲到的两段的经文。接下来是圣餐，我们当然很开心，下个礼拜开始，我们教会就多了七位弟兄姐妹跟我们一同领受圣餐了。我这样说呢，是用中国人保守的传统的那个背景啊。在中国人教会当中，都是接受了洗礼之后才能够领圣餐。在洋人传统当中，只要你信耶稣，清楚知道你重生得救，就可以领受。不过无论怎么样都好，下个礼拜之后，我们就多有七位弟兄姐妹跟我们一同领受这个圣餐，好开心的。不过呢，圣餐是什么呢？弟兄姐妹如果知道的，当然就不需要我重复。不过还没有知道的，我就在这里提醒你，圣餐是主耶稣为我们设立的，他让我们教会，他让我们基督徒经常的去纪念。纪念什么？纪念他在十字架上为我们所成就的事，让我们想起他怎么样为我们成全这个救恩，以致我们在每一天的生活当中传感恩的心去过活，让我们知道我们自己是蒙恩得救的人。所以有些教会是每一个礼拜做一次圣餐，圣道会的传统只是一个月做一次，无论是一个月一次、一个礼拜一次，还是每天一次，圣餐的意义就是要让我们记得，我们不要忘记。那如果弟兄姐妹觉得一个月一次不够，我们还是忘记的，我们可以跟长老说，哎，一个礼拜一次才行，我们需要神不断的提醒我们，就一个礼拜一次吧，没所谓的。因为圣餐的意义就是让我们想起，让我们记得。所以主耶稣说，你们每逢如此行，为的是什么？是纪念我。圣餐本身这个饼跟这个葡萄酒也好，葡萄酒也好，没有神奇的力量，没有，这些只是提醒我们，耶稣为我们舍身，耶稣为我们流血。所以弟兄姐妹，如果我们记好这个教训，我们就懂得怎么样在每一天的生活当中去过荣神益人的生活。刚才经文跟我们说，每早晨都是新的，因为你的信实永在。感恩，在我们睡觉之前，我们求神帮助我们回转。太多的时候，我决心悔改，后来不了了之。我们的决心维持不了多久，所以我们该上耶利米学。神啊，求你使我回转，我就能够回转。这个才是真正的悔改应该做的事情。不是我决定要悔改，不是，神啊，求你帮助我悔改。好了，不就讲了。我给你们的问题就是说，我们有传感恩的心去过我们每一天的生活吗？
我们有每一天在神面前认罪悔改，以及我们一天心思一天的过得胜的生活呢？我们领受这个饼跟杯的时候，我们好好想这两个题目：我们有感恩吗？我们有认罪吗？如果有的，但愿这个饼跟杯让我们更能够符合神的心意过活；如果没有的话，但愿这个饼跟杯神使用，帮助我们向他回转。好，我们一同为这个饼跟杯来祷告。亲爱的天父，我们感谢你，让我们有机会都跟弟兄姐妹一同来领受这个圣餐。无论是实体的，无论是在家里的，求你帮助我们同心合意的举杯取饼，因为我们知道这个饼跟杯是让我们记得耶稣在十字架上为我们所成就的事。求你帮助我们把你为我们所成就的救恩牢记在心中，也让这个救恩的改变成为我们生命的经历，因为我们每一天都需要你的宝血洗净，我们都需要圣灵的更新跟变化，以致我们能够越来越像我们的主耶稣。在我们国语崇拜当中，在那个这个实体聚会里，起码有三位弟兄跟姐妹，他们下个礼拜就接受洗礼，表明他们决心一辈子跟从你。求你悦纳他们的这个侍奉，悦纳他们这个决志，使用他们，也施恩给他们。当我们一同领受这个饼跟杯的时候，求你洗净我们的罪，让我们配得领受这个饼跟杯。祷告是奉耶稣的名求，阿门。好，请一同预备好这个饼跟杯。如果是在教会里面的，可能你需要花一分钟两分钟打开那个饼。我答应你了，下一次我们用完这一些之后，我们买一些好一点的，容易开一点的，这个真的很难开。网上订的没得事，所以只好订回来，我们就要只好忍受。都开了吗？好，请一同站立。主耶稣在饭前，就是最后晚餐之前，举起饼来说：“这个是我的身体，为你们舍的。你们每逢如此行，为的是纪念我。”我们一同领受这个饼。饭后，按照路加的记载，是第二次举杯的时候，耶稣跟门徒说：“这个杯是用我的血所立的新约，这个血流出来是为了洗净多人的罪。”保罗提醒我们，每逢喝这杯的时候，要纪念主，只等到他来。但愿我们一同领受这个杯，一同等候主耶稣再来。亲爱的主耶稣，我们谢谢你，谢谢你的爱。我们真的不知道该怎么样说，我们口里的言辞、心中的思想，也不能完全表达我们的感恩。在千万人当中，你竟然选中我们，好像诗人所说的：“人选什么，你竟顾念他。”谢谢你，求你帮助我们每一个都能够过一个与蒙召的恩相称的生活。祷告是奉耶稣的名而求，阿门。请坐。我不是抛书包和卖弄文墨，不过我相信我们都听过以下的戏剧成语：满目疮痍、哀鸿遍野、百孔千疮，然后赤地千里。
不过我的问题是，我们见过这样的情景吗？我相信我们近代史啊，最靠近这四个成语所描写的，就是在广岛。美国把那个原子弹放在广岛里面，嘣之后，这个就是这个情况。不过我们那个时候还没有出生，我起码我还没有出生啊，我也不会特地跑到广岛去看看这个情况。不过呢，在我一生当中，我有过一个经历。这个是1990年8月21日，在清晨四点钟的时候，其实是师母收到电话，然后把我吵醒的。消防局打电话来，跟我们说你们的教会起火了。所以那个时候还没睡醒，我就开车过来。从 Doncaster 转到 Goldsworth 的时候，我已经因为是八月份没有空调，所以车门窗门都开的，所以一进来的时候就闻到那个烧焦的味道。然后看见我就还在对面那个 Doncaster 那个转弯的地方，就看见那个警车消防车的灯把礼拜堂照明了。是的，教会礼拜堂给人家放火烧了，是给一个中国人放的，我们也知道是谁。然后呢，我也为他们家人负责的两次的安息礼拜。当那个消防员让我进到那个被烧焦的礼拜堂的时候，整个礼拜堂都黑的黑黑黑黑的。原本的礼拜堂只有伊达跟 Pauline 跟师母见过，其他人都没见过啊。Andy 那个时候还没来，对。天明还，如果还记得的话，那个时候8、9岁了，应该啊。所以还应该有印象，都是那个 solid oak， 很美的一个礼拜堂，烧通顶了，没了。最要命的是他拿我的书来烧啊。所以教会的办公室烧到通顶了，真的是通顶了，在办公室里面看见天空的。就在当中，心里啊，我现在心里还有那个余悸，还有点恐怕。我不怕黑，也不怕黑夜，不过那个完全是黑的，还有那个焦味，是让我的心里很惧怕。那个感觉真的没有什么能够形容。不过如今耶利米就是走在这样的情况当中，耶路撒冷已经被因为巴比伦人的那个毁坏，已经变成了颓垣败瓦，什么都烧黑了，什么都不见了，从前耶路撒冷的荣耀已经没有了，从前络绎不断的游人也不见了。所以刚才说的四个成语都能够应用在耶路撒冷这个城里。生于斯长于斯的耶利米看见这个情景，他怎么能够不相信？也难怪他写了耶利米哀歌。不过对耶利米来说，让他更伤心的是这些东西都可以避免的。我不知道教会被烧可不可以避免，因为那个专门 烧教会 烧房子的人呢，是专门烧空的房子，教会是空的嘛，没有人在里面睡嘛。所以我应该呢，那个时候伊达还年轻，应该就只派伊达来教会守夜，在教会点灯睡觉，又没有大部会烧了，是可以避免的。不过那个时候没有想起。可是对耶利米来说，他知道他看见的事情是完全可以避免的，只要他耶路撒冷的人民还有君王愿意听他跟其他先知所讲的话。其他先知好像哈巴谷，还有很多的先知在那边跟百姓说，你们悔改吧，你们悔改吧，他们就是不悔改。如果耶路撒冷的人
愿意听他们的话，他们就不会乐在这样的凄惨的遭遇里。弟兄姐妹还记得吗？耶利米蒙召，他被神呼召做先知的时候是约西亚王的13年。我重复的跟你们讲，这个是第三次了啊。他是约西亚13年的时候，耶利米当先知。5年之后，约西亚开始一个宗教的复兴。那个时候是真的是很开心的，我相信作为先知的耶利米也很开心。尽管有人怀疑耶利米从早就看见这个复兴不会成功，因为在耶利米书里面、耶利米哀歌里面都没有提这个复兴。不过怎么样都好，这个由王帝带头的宗教的复兴没有戳及那个平民百姓的心。那上面的有上面的弄，下面有上面的做，所以呢没有说尤其成语怎么说呢，上面上层 下效、啊、下面怎么样做上面就跟，没有这个。约西亚王拼命的要改革宗教，百姓没有一个人跟他。我们可以说他们是阳奉阴违，总之这个宗教的改革没有在以色列犹大国当中制造了任何的改变。再加上约西亚在39岁就死了，这个死亡也是可以避免的，先知 让他不要去打这一场仗，连法老也跟他说你不要干预这个仗，约西亚就是不听，终于他死在这场战役当中，完全可以避免的。这回犹大的先知看见约西亚死了，他的儿子继位，他当然希望约西亚的儿子其中有一个会继承他爸爸的步伐，谁知却没有一个。约西亚得天独厚，有3个儿子曾经当皇帝，其他都只是一个儿子啊，他3个儿子都当个皇帝，却没有一个敬畏神。到他的孙也不敬畏神，是没法子了。那这个就是历史的背景，这个就是耶利米哀歌的背景。多年来，耶利米劝他们、鼓励他们、呼吁他们，可是没有人听。到最后，事情发生了。耶利米先知可以说是唯一的先知，是巴不得他预言的不应验。因为他预言什么？圣殿被毁，耶路撒冷被拆，他巴不得他的预言不应验的。他是第一个不想这个预言应验的，可惜这个预言都一一应验了。从约西亚王之后的几个王，约哈斯、约雅金是他的孙。西底家就是第一二四都是约西亚的儿子，这4个王没有一个好的。犹大的属灵的景况从欠佳到不好，又从不好到十分不好，是越来越坏。而耶利米讲道是从起初鼓励，哎，好啊 ，Happy Parade， 好。然后呢，从哎呀你要小心啊，然后就骂人了。他信息的内容是从培宁到奋心，到最后是宣咒。从耶利米的所谓侍奉当中，你就看见他的心境是怎么样，难怪他一直在哭。本来是很好的，可是每一天都走更差，一天比一天更差，所以他没法子，只好在神面前流泪。所以说什么灵性登峰造极、爱主更深，这个根本是不可能的事。耶利米只希望他们的国民起码能够守律法、守安息日吧，不难啊。谁知道他们安息日不守？那么神说：“你们投降那个巴比伦吧。”他们不投降。打败了，耶利米说神要你们顺服服侍巴比伦，他们不服侍，
神说什么他们都不听，从悔改到归程到那个顺服，以色列人犹太人一并不听，没有一个人听，到一个地步要听清楚这句话，守约的神。通常我们说守约的神是神欺负我们，神给我们福气，不过同样是守约的神，他不得不把应许过的惩罚领到。神在申命记28、29章里面讲得很清楚，你们听话的话，我祝福你，不过你不听话的话，我就把这些灾殃领到你们。守约的神在我们听话的时候把福气给我们，可是当我们不听话的时候，守约的神就把他应许过的惩罚临到我们。都是守约的神，所以弟兄姐妹千万不要自己骗自己啊！神守约就是给我们好处，给我们糖果，不，神惩罚我们也是因为他守约，他不惩罚我们他就不是一个守约的神，因为他掌过的。所以在主前605年，巴比伦第一次把犹大的贵胄和王室掳到巴比伦去。那605年，其中一个被掳的先知就是但以理，这个恐怕是第四次讲了啊，要记住了。那个时候耶利米人向百姓说要悔改啊，悔改啊，因为605只是第一次啊，还有两次要来啊。所以悔改的话可能没有第二次了，可是百姓还是不听，所以神就使巴比伦人，是神使巴比伦人第二次回来，那个是主前597年，把第二批国家的精英掳走，这一次是以西结先知，是605是但以理，597是那个以西结啊，两个礼拜之后我们就讲以西结了啊，所以很快就讲到他了。到最后耶利米的信息已不再是回头悔改了，这神的审判已经宣布了，没得说了，而是要犹大家投诚巴比伦，不要与他们作对。他也吩咐已经被掳的人要在被掳到的地方落地生根，并且为当地的政府祷告。犹太人压根儿没想过这样，为外邦人祷告，有没有搞错？我上港国语啊，为外邦人祷告。可是耶利米就是跟他们讲说，神已经命定了，你们要住在巴比伦70年，所以你们好好的落地生根，得好好的嫁嫁娶娶，要结婚，要组织家庭，要做生意，要赚钱。也要为当地政府祷告，因为当地政府好你就好，当地政府不好你就不好。为什么呢？因为神的旨意已经出了，他们被掳70年，年后才能够回来，所以说什么都没用了，所以最好就好好的应用这70年。可是以色列人还是不听，他们怎么样不听呢？他们还是要反对巴比伦。到最后第三次的被掳是586年，在那一次耶路撒冷被攻陷，圣殿被拆毁，没有一块石头是叠在第二块石头上的，因为有人跟巴比伦说所罗门是用金建那个石头的，石头跟石头之间是金，所以他们以为是金，所以所有石头都给他们翻过了，没了，没有一块石头叠在另外一块石头上，什么都没了。不过对耶利米来说，这一切都可以避免的，只要他们可以听神的话，圣殿是可以不必被毁的，耶路撒冷的城墙也可以不必被拆的，如果他们听神的话。不过现在已经太迟了，586年来了去了，
现在圣殿的石头没有一块叠在另外一块上，耶路撒冷的城墙也不能再保护住在里面的人了。不过其实也不需要城墙了，因为他们什么都没有了。住在耶路撒冷的人都是乞丐，都是穷光蛋，没钱的，只要有一点钱的都被掳了，只要有一点才干有一点学问的都被掳到巴比伦去了，什么都没留在耶路撒冷的都是目不识丁身无分文的人，还需要城墙干什么？谁来抢夺你？什么都没了。耶利米哀歌就是在这个情况当中写的。好了，耶利米哀歌的内容，因为这个说明是一首歌，是诗，是诗词，所以呢，它不像其他书一样，它也不像那个约伯记。约伯记有个明显的目标是讲苦难，所以三十几章都是讲苦难，对不对？所以尽管是歌，可是你还看见一个气序。可是耶利米哀歌是歌，而且是哀歌，所以五首歌有没有串联的地方，有没有相同的地方，很多人有不同的看法。我也不会在这边花太多时间讲这个，因为都是诗歌体，很难说的。我们可以说是每一章都有个别的不同的主旨跟中心，顺理成章的，有人就用每一章每一首歌的内容来分段，也有人用每一首歌的代名词，代名词就是他们代名词来分段。我寄过给你们的是马友角博士的意见是他个人的意见，所以我只是引述。第一章是为圣城之名哀度，第二章是为圣城之城感慨，第三章是为圣城之玉求恩，第四章是为圣城之玉谢玉，第五章是为圣城之福祈祷。马博士是应该是新加坡还是马来西亚人，所以他写的中文是可以用国语读的，我写的中文不一定国语能够读得出来。也有人用那个内容分了以下的分段第一章是描述耶路撒冷的凄惨，第二章是澄清耶路撒冷凄惨的原因，第三章是强调圣民受苦的真正目的，有目的的受苦，不是空空的白白的，有原因的。第四章是引古色言将来，过去怎么样神将来也是怎么样。第五章是为圣城祷告求恩。不过也有人用每一章不同的代名词， OK， 第一章是履行他，是指耶路撒冷跟他的人民。我们都知道中文没有这个分别，可是英文、希腊文、希伯来文、女性他都是指国家、城市跟他的人民。英文，所以英文 Canada 不是 it， 是 she， 要搞清楚，英文不要犯糊涂人家说 Canada is a good place， let's go to it， 我英文不好，国家都是 she， 都是女性的他。所以第一章是讲耶路撒冷跟他的人民，第二章是神字他，士字旁的他，这个是指神把那个灾难带来的，是神带来的，是神是主。第三章是我，是指耶利米他自己的感言，他有什么感受，所以第三章就很重要了。刚才我们读过，每一章全都是新的，是耶利米的感受，他走过颓垣败瓦，他还是跟他的人民说每早晨都是新的。第四章是他们，是指那些水火迫害犹太人的列国，他们将来怎么样受报。第五章是我们，是指到被掳后的渔民，国语团体的
礼拜五我跟你们讲过，渔民就是劫后余生啊，被掳的时候没有被杀的人就是渔民。好了，哀歌里面 有教训的，我简单的说，因为今天下午我会把这个 summary 寄给你们，所以不要忙着抄。有五个原因，第一章是提醒我们要谨记神的圣洁，他的话安定在天，他说了他一定做的他的信息，所以我们受罚活该，因为我们不听话。第二章跟我们讲要知道人有罪，罪的后果就是死，罪的必有后果。第三章提醒我们要接受神的干预，今天很多基督徒都是最后才找神，我们不是第一个找神我们已经犯罪了，要搞清楚，要接受神的干预，我们要邀请神来干预，我们不是什么都是了，没法子了，神的好了，轮到你了，这是对神很大的不敬，因为离了神我们什么都不能做。第四章真理隐传，因此犯错的必遭惩罚。第五章真正成功的真正的成功是来自上神的顺服，人类真正的希望是来自一位救赎主。好了，很快就讲完这些所谓学俗性的东西了。我们要看这个耶利米哀歌给我们有什么教训。希伯来书希伯来的圣经里面，旧约圣经啊，我常常说旧约，希伯来圣经只有旧约没有新约，所以希伯来圣经就是旧约啊。以后我再说希伯来书的旧希伯来圣经的旧约，你就改正我啊。希伯来圣经没有新约的，只有旧约。希伯来圣经里面只有三部分，跟我们的圣经不一样。第一部分是律法书，就是摩西五经，我们都熟了。第二部分是先知书，就包括了约书亚记啊，那个是士师记，那些是前先知。我们统称是先知书的是后先知，前先知书是历史书，后先知书是我们所谓的先知书。然后呢，还有第三部分呢，是叫其他著作。在其他著作当中呢，有五个小卷，就是雅各、路德、耶利米哀歌、传道书跟以斯帖记，合称为五小卷。啊，五小卷啊，就是五本小书，他们被抄在一个皮卷上啊，五小卷。在犹太人的传统当中，这五卷书是在五个不同的情况里面被朗诵的，按次序。第一卷是在逾越节，第二卷是五旬节，第三卷是圣殿被毁日，然后是祝棚，然后是补耳翼。起初我看我以为是我们喝茶的补礼，普洱不是普礼，怎么样都好了。这个五天在五天当中读那五个小卷，所以耶利米哀歌呢是在圣殿被毁的纪念日那天诵读的。哪一天是犹大人明示历啊？还记得犹太人有两个月历了，一个是宗教历，一个是明示历。要记住啊，要不然看圣经里就看得一塌糊涂了。是明示历的十一月九日，相对于我们今天用的月历是七月的杀生，啊，就七月底。说来也巧，我说是神的幽默啊。我们知道圣殿有两次被毁，是吗？那么纪念圣殿被毁是纪念哪一个？是纪念那个所罗门的吗？还是纪念那个希律的？都纪念，因为两个圣殿都是同一天被毁的，所以在那一天他们纪念所罗门的圣殿被毁，也是纪念大希律所起的，还没有起好的，还没有盖好的，还在建造的，还没有完成的，第二次的被毁。都是在十一月九号，
犹太人他们的牌是911日期，然后月911，不，所以我就写了，不知道恐怖分子是不是故意也在911进行纽约的毁坏，都是911，啊，不过我们是9月11日，他们是11月9日啊，不同。在纪念圣殿两次被毁的日子当中读的耶利米哀歌，那不是雪上加霜吗？已经很苦了，还要念一个苦书。犹太人做什么？干什么？他们还嫌他们劳累不够吗？他们劳了2000年的累了，还嫌不够吗？还要再劳累吗？我要告诉你，耶利米哀歌并不是单纯的哀哭。在这本书当中，耶利米为我们留下了盼望。首先，耶利米之哀歌向我们指出，当属神的人受罚的时候，神的感受是什么？原来神像浪子的爸爸，天天等着他的儿子回来，天天等着有大人悔改，用中国人的一句话，打在儿身，痛在良心。我本来想改痛在父心的，因为天父是父不是娘，不过我们中国人的成语就还是保留这个良心，打在孩子的心上，身上，痛在爸爸妈妈的心里。这个是哀歌给我们的第一个信息。你以为神很开心吗？你以为神哥就哎呀，哈哈，你们受苦好啊，我很开心吗？不是，他心里疼。所以我们唯有基督教有一个 term， 这个叫 suffering God。其他神不 suffer 的，他们不受苦的，只有基督教的神才受苦。我们所信的是一个受苦的神。第二，耶利米哀歌警告我们，罪的工价就是死。保罗在罗马书第三章第23节就跟我们讲了，罪的工价就是死，是吗？耶利米哀歌就是跟我们讲，所以犯罪的必然受罚，哪怕那个犯罪的人是神的选民。犹太人以为他是选民，不会受罚，错。罪的工价就是死，哪怕你是选民，犯罪的工价还是死。第三，耶利米哀歌提醒我们在受罚的时候该怎么样回转。除了哀歌3章22跟23，我建议我们也应该把第5章19到22全记在心里，不能背诵，也起码知道这个经文。其实我如果没有记错的话，信不可以改正，5章22节是我们其中一个退休会的主题。我们教会的退休会其中一个历年的主题就是耶利米书5章22节。我刚才说了，神就好像浪子的爸爸，而我们就是浪子，我们必须回到父家，我们必须悔改归向神。不过单有决心仍是不够，我们要学耶利米的祷告，说耶和华啊，求你使我回转，我便能回转，求你复兴我的日子，像古时一样。当然如果是家庭就是我们了，我们应该把这个祷告牢牢地记在心里。我们要决定，我们要下决心，不过我们更需要祷告，神啊，我愿意悔改，求你帮助我。因为原来悔改也是神的恩典。刚才也讲过，我建议弟兄姐妹，如果是你的圣经啊，教会的圣经，不要涂鸦，涂乌鸦，不要涂鸦，哈哈，不要在教会的圣经里面改。如果是你自己的圣经，你可以在22节把你请改成除非你。英文圣经已经翻译了，改了 ，ESV 我想是 NIV 也改了 ，unless，
you have abandoned us. Unless, 除非，要不然你一定会让我们悔改。当然，我给弟兄姐妹最后一个问题是：神会全然弃绝我们吗？十九节不是跟我们说神不变吗？他爱我们就爱我们到底，还记得吗？所以这个答案是很清楚的，神绝对不会弃绝我们。所以怎么样？所以他一定听我们回转的祷告的，他一定给我们能力去回转的。那所以这个就是耶利米哀歌给我们的盼望。这个难怪以色列人亡国了两千年之后，就是两千多年之后，他们还能够在1948年复国，因为他们坚持神从来没有弃绝他们。如果神没有弃绝他们的话，他们还有机会回转的，他们还可以回头的。所以当1911年的大英百科全书说犹太人没机会了，1911年，谁知道1948年以色列就复国了。人算什么？神安定在天。所以这个书耶利米哀歌给我们一个 很活泼的盼望，因为神是安定在天，他不变的。他说过爱我们就爱我们到底，他说过我们如果悔改他就接纳我们，他说过的，他不会变的。所以我们仍有盼望，弟兄姐妹，这个就是耶利米哀歌给我们的信息。上个礼拜不是我讲到，所以以西结书就要改在第三个礼拜才跟你们分享了。我们多有一个礼拜，请你们回去看以西结书。我先说，看不懂不要紧，不是谁都看得懂的，很多人还是看不懂。不过这个是神的话，我们还是要看。求神帮助我们有谦虚的心，哪怕是看不懂，我们还是忠心的去看。好，最后请一同站立，我们就结束的祷告。亲爱的天父，我们知道你说过，你所爱的人你就管教，神一定管教他所爱的儿子，他所爱的女儿。是倘若我们在生命当中发现我们正面对神的惩罚，求你保守我们的心，不要气馁，不要灰心，不要丧志，让我们想起耶利米哀歌，想起耶利米走在耶路撒冷的颓垣败瓦当中所说的话。他说我们还没有被灭绝是神的怜悯，是因为他的信实，是每早晨都是新的。求你帮助我们抓住这个应许，这个看见，让我们每一天欢欢喜喜地过我们的生活。我们生活在这个世界上，我们跟人相处难免犯罪犯错，当圣灵提醒我们犯错的时候，求你让我们有决心，也像耶利米学这个祷告，神啊，求你使我向你回转，好让我们重新得着一个敬畏的心。献给我们，我们散开的时候，求主保守我们的脚步。但愿我主耶稣基督的恩惠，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感动与交通，常与我们众人同在，从今直到永远。阿们。请坐，默祷之后可以散会。